浓浓白烟不断从建筑物里窜出，仔细看，这竟是俄罗斯一处炼油设施。再从另一个角度看过去，也能依稀见到白烟往天空散去。俄乌战火打不停，乌国情报机关国家安全局 SBU 就指出，乌军无人机深入俄罗斯巴什克尔托斯坦自治共和国，攻击萨拉瓦特市炼油厂，破坏催化裂化。对巴什克尔托斯坦自治共和国炼油厂的袭击，有看法认为是乌国情报机关 SBU 所做，不过俄军也非省油的灯。救难人员急着灭火，十号晚间俄军再度对哈尔科夫地区发动夜间袭击，造成两人受伤。对此，哈尔科夫地区州长表示，由于俄军袭击，三栋住宅遭纵火，数十栋房屋受损，甚至表示俄罗斯的袭击就是在针对基础设施和住宅区。Конечно, мы можем ответить тем же.Вот тем же можем ответить. И по гражданской инфраструктуре, и по всем другим объектам подобного рода, по которым противник наносит удар. 俄军连日来猛炸乌各地能源设施，至少三座火力发电厂、两座水力发电厂严重受损，无法运转。俄乌战火你来我往，在连民用基础设施都不放过下，迟迟未见战事尽头。三立新闻林志齐报道。